乡亲朋友兄弟姐妹，大家晚安。各位朋友，就在马英九执政满7周年的前2天，他召开记者会，然后跟全台湾人讲，不管人民怎么想，我马英九做一个总统，我好吃好困。大家拢在问讲，这么多人薪水越领越低，生活费越高，我都饲无囝，我都读册，我都过日子。马英九一个月45万，拢欠起来，伊讲伊好吃好困，规台湾人拢冻袂掉，那产生什么样的一个反应跟影响？那我在这里跟各位介绍现场国内面第一位，我们的立委庄瑞雄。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台北市市议员李庆元。主持人好，大家好。过来我们3位资深媒体人陈炳峰。大家好。翁水德。大家晚，大家好。钟莲花。主持人各位乡亲大家好。其实各位朋友，今天的下晡就在马英九明天执政满7周年要发表感言的前一天，今天下晡4点一个4点外一个50岁的男子，今天去总统府头前带刀淋汽油点火燃烧全身，有80度的2度，80%的2度烧烫伤，被紧急送往到台大医院去急救。来，最新的情形，我们连线民视记者。毛主播今天下午4点40分的时候，在总统府前的凯达格兰大道上，是有一名37岁的黄姓男子突然点火自焚。从行车记录器的影片上可以看到，这名黄姓男子是突然变成了一颗火球，让附近的民众全部都吓坏了。那根据警方的描述呢，当时这名黄姓男子是从228公园走来，走到总统府前面的时候，却突然亮出刀子。那员警是上前请他把刀子收起来，没想到这名黄姓男子就突然拿起打火机点火自焚。研判可能已经早在身上淋了汽油，是有预谋性的要来总统府前做一个这样子陈情的动作。那至于这名黄姓男子为什么要这样做，我们先来带您听警方最新的说法。黄姓的这个自焚的人，然后他曾经有来过总统陈情，哦，他是因为跟妈妈的朋友，哦，妈妈朋友有诉讼的官司，他认为。新北地检这个部分的话，所做的不起诉处分的部分有不公平的状况，所以他在4月27号曾经来总统府这边陈情过。那我们也有协助帮他递送这个陈情的书状，哦，有协助递这个陈情的书状。好，可以听到这名黄姓男子是因为曾经跟妈妈的朋友有伤害的官司，他认为这样检方做出一个不起诉的结果，对他非常的不公平，因此来陈情过。不过他后来认为陈情之后怎么没有下文，因此今天是采取更激烈的行动，直接用自焚的方式来做抗议。那这名30岁的黄姓男子呢，是跟他的妈妈相依为命，母子俩都住在树林，妈妈已经70多岁了。听到这样的消息，非常激动，在电话里面痛哭失声哦，也马上到台大医院来指认，确定这就是自己的儿子。目前这名黄姓男子，根据我们的消息，他目前的是有80%的烧烫伤，都还在病房里面做急救。以上是现场的最新情形，先将镜头还给主播。好，谢谢我们现场的记者。各位朋友，我多在播的时阵，我今天我搞了回去，为什么？我心情有点激动。昨天马英九第7周年，伊讲伊好吃好困，梁晃，今天就有一个台湾人在总统府前面，在520的前夕，用自焚的方式，这么激烈的方式来想要结束伊的这一生。马英九一张讲这句话时，他能够想得到台湾人其实有很多人有各种不同的痛苦吗？其实这已经不是第一次，在马英九任内不是第一次有人到总统府前面去表达他的诉求跟意见。记不记得在过年期间，应该算前年农历年的期间，有一位开砂石车去冲撞总统府。是。他好，我如果没记错，他也是因为官司诉讼的关系，认为受到这种不公平的待遇哈。是，不管今天这一位先生他的理由是什么，是我相信伊可能几个暗时拢无法度困，超还一定困不去。所以我想请问马总统，当你说你困了最好的时阵，前几天接受这个媒体访问，讲我一天量3次体重哦，然后总统的一天呢，每天起床就很高兴的在运动。你的生活看起来过起来蛮轻松惬意的哦，可是你有没有想过，这7年来哦，今天519，明仔载多7当哈，这7年来有多少台湾人在你的这个治理之下，伊是无法度困的，伊是吃袂饱，所以真瘦啊，三加无需要量体重了，因为一定不会超重啊。那当你在讲这个话的时候，你有没有想过说，这些人到底他们平常生活是怎么过的？而你昨天还好意思讲说，
你做的是对国家有益、对人民有益的事情。如果你做的真的是对国家有益、对人民有益的事情，为什么所有的民调，而且不是只有最近哦，因为像台湾指标民调，它是长期每个月在做的嘛，你的施政满意度永远徘徊在20%以下呢？难道是台湾人民真的都不了解你做的是对我们这么有帮助的事情？我们都很笨，无法理解你的苦心，所以都没有支持你？错了，不是的，是因为你做的事情真的做错了，所以台湾人民觉得日子过得很辛苦嘛。当然，他会举很多的数字去告诉你，去说服你。好，我想，因为那些数字有些是太复杂了，我们也不在这边浪费时间跟大家解释。但是我觉得，不管他这几天，我想陆续会公布很多所谓的评比啊，治安什么第几名啊，这个痛苦指数可能是全球倒数的啦。他银行现金存款，其实这个数字也可以公布一下。对对对，但是我想请问大家，那些数字不重要，重要是这7年来你过得好不好？如果你过得很好，即使我们的数字排名在全世界最后面，台湾每个人都过得很好，那又怎么样？如果你过得很不好，即使我们每一项都是第1名，那又怎么样？人民的感受，人民真实的生活，那个才是最重要的数字，那个才是最直接的。可是这7年来，显然大多数人过得是不好的嘛。你先讲说啊，我们的这个贫富差距是4小龙里面最低的，但是对不起，我要告诉大家，台湾的贫富差距几十年来都是4小龙里面最低的，不是你马英九搞，而反而是在你马英九执政的时候，我们的贫富差距越来越大。虽然还是4小龙最低，但是它已经越来越大了。另外，我再讲一个数字，2008年台北市的房价所得比大概是8点多，到今年已经到17了。短短7年之内成长了1倍以上，请问这是谁造成的？就是你马英九当时在全国的所谓的税改会议，你执意要降遗产税，要降赠与税，不是不可以降，可是很多学者说要有配套，可是你不听之后，热钱全部回来，通通跑去炒房地产，所以造成台湾这几年房子大涨嘛，很多年轻人买不起房子嘛，好不容易很高兴抽到这个社会宅，结果是一个瑕疵的房子，房子还裂开，这些都是人民痛苦的来源。可是马英九，你只一句说，我每天晚上都睡得很好，我相信听到这句话之后，特别是国民党这些即将要选立法委员这些候选人，他们大概睡不着，因为有这种总统，人家好算连金拍算了。我们到现在不晓得这一位50多岁的男子，是不是因为也有这种猜测，是不是精神不正常？但是我们先不管这件事情，我们要问的就是说，一个总统在7年以后归台湾，上无卖讲济啦，上无一半的人伊是艰苦的。啊！你伫电视机头前，你伫媒体头前，讲你过得偌好，好食个好困，1个月45万全部入账。请问一下，如果说有人精神不正常，是马总统，你在这种情况下公价为不正常，还是有人因为这样不正常？所以明峰，我请教一下，他作为一个总统，他昨天不是马英九个人，他是作为一个总统，跟全国同胞，或者是跟整个社会大众，透过媒体提供我。好吃好困，我一点都没有挂碍，真好困。说真的，没有精神问题，看到这句话，秀丢咖叽，你说会不会抓狂？我觉得当然是会多少一定是会抓狂的嘛。今天这个人如果是因为他跟所谓妈妈的朋友有诉讼官司，他纯粹对司法的判决非常不满的话，他这个抗议地点应该是在司法院嘛，或是台北地院嘛，或是有关这个法务部什么有关法律的地方，他会跑去总统府，就表示说他也对当今的执政有很大的不满嘛。那你要想想看，你总统，你自从你上来之后，不是说要改革司法吗？你也成立什么廉政署，成立一大堆有的没有的，结果呢，你还不是害了一个人，而且。这个人，我说实在，如果他有司法什么不平的话，我们应该有一个什么申诉的管道，让他可以去申诉嘛。那你总统做了7年之后，你要害一个人，他因为司法问题还要去跑去总统府自焚，我觉得你有没有良心啊？对不对？你显然你就说你不管是做在民生方面做不好，你连司法改革或者司法的基本的申诉管道，你都没有给人民一个喘息的空间嘛，一个呼吸的空间嘛。所以大家说，我司法遇到不公了，那我觉得你看到当今的总统执政这么不食人间烟火，然后大家已经这个每年这个收入已经逐渐在往下滑，然后物价往上
涨，然后每年又什么你的油电双涨，还怕大家这个收入不够少啊，然后还去涨价，还涨得一副有理的样子，结果它涨到一半又收回去，然后又说什么带着钢盔要往前走，那现在钢盔跑去哪里？所以我觉得面对这样的执政者，然后呢执政的前一年他不敢，他从来不认错，然后也不会说对不起人民，我这7年可能有所错误，我剩下最后1年我可能会好好做，弥补一下我自己的过错。我觉得大家心里老百姓可能会舒服一点嘛。他不是啊，还在那边畅所欲言，大家说还去理个头发，你看这么光鲜亮丽的出来给大家看，说你们说我会去做了，做不到一半怎么样？我就练身体给你们看，我就这个什么满脸的笑容给你们看，让你们这些人呢不高兴，然后我自己很高兴，是吗？你做个总统是要这样子处理你的第7年的520的就职大典的庆典吗？我觉得如果你脱下西装跟大家走在一起，甚至去这个所谓的比较困苦的地方去慰问老百姓，你不要怕被丢鸡蛋嘛。你就算身上被丢了10颗鸡蛋、100颗鸡蛋，你都值回票价啊。你不要去找100个有人去什么去取暖，你就是在取笑说，你以后不要再讲我说我没有朋友了，我有的是朋友。王金平才有敌人，就是你一个，就是他一个敌人嘛。所以我觉得说，今天总统做到这个地步，我觉得这个自焚的人，当然我们要给很大的同情。那我们也请这个所谓相关的法务单位，是不是你要有改善？可是作为一个元首，你对于人民这7年来在你的口叫什么哀鸿遍野，其实哀鸿遍野就是你嘛。那你完全不给一点这种安慰，或是说自我检讨，会觉失礼嘛不？对啊。然后你还这样子夸自我，以为是，然后拿一堆数据又来了。我觉得大家真的是昨天真的是睡到气死了吧。而且马英九除了人民生活歹以外，他要卸任前一天到晚在讲一中，一天到晚讲后边总统若无安尼，规台湾个糊了。请问一下，对于台湾这一个问题，马英九，你是规个人拢变去中共，所以各位朋友。5月19号，不是一个普通的日子，总统不是一个普通的地方，水流你讲是不是？对，没有错。这个不管今天这个咧总统府面头前自焚这位先生吼，伊是为了什么？目前为止，知影应该是跟司法的案件有关系。是，一个台湾的这个算讲啊，人民啊，因为伊家己本身受到委屈。必须要用这款激烈的方式来牺牲自己的性命，来自焚，当然咱无鼓励。问题是，伊要用这款的方式来诉说伊的委屈。身为总统府内底的中华民国总统，你今天晚上真的心安理得，睡得非常的安稳吗？任何一个台湾的人民发生代志，遭遇的不幸，你不是都应该觉得，迄拢是你的责任吗？为什么安尼讲呢？真可惜，1989年。5月19迄天，同款的案，同款的这个情景发生在台湾的总统府面头前。迄时杜安和詹龙兰呐，那因为他自己本身啊殉道殉道自焚了以后呢，在5月19号的时候一出山，然后呢经过总统府面头前的时阵，那时候都是铁丝网，那时候我人在现场，铁丝网上面呢布满了“身为台湾人，死为台湾魂”，然后张义华先生呢。他就突然间扑倒在那个整个铁丝网上面，然后自焚。是，那因为他没有什么知名度，所以没有太多的人知道认识他。现在大家只记得郑南榕，对，没有错。很多人是没有记得。但他后来他的朋友跟很多支持者认为说，他这种台湾殉道者的精神，对吧？哈，真伟大。所以卡贝亚德咧，伊是德克人，嘉义是我们的故乡的人哦。所以在那嘉义的竹崎清水公园，帮他立了一个碑跟一个铜像，在那个地方纪念他。为什么这样子特别讲呢？为什么人民用这样要牺牲自己？我们在常常用自焚来牺牲自己。我们在一个地方也常看到叫西藏，为了要争取基本的人权，他们也常常用这样的方式啊。各位啊，谁不想活命啊？谁不想好好的过日子啊？为什么要用这款的方式？我各位讲，台湾的人民不在乎马英九你一天做几个伏地挺身，台湾的人民不在乎马英九你一天做只有3摆还是5摆的剑。台湾的人民嘛不在乎你3000公尺走10几分钟走煞，台湾的人民更不在乎讲你到底要吹冷气还是不爱吹冷气，因为你应该带给大家福祉，可以再去吹冷气。今天晚上，就在今天晚上，他都教育部公布，拜6礼拜旬会考应听爱算分数的，囡仔爱算分数的，提早4分钟交卷，3000多个孩子因为安尼影响伊一世人。
然后刚刚公布了要怎么补救什么5%会不会是不可能发生的代志，全部都发生，这些你应该关心的。那个12年国教，因为你的管理不该乱七八糟，教育课纲改一塌糊涂，这些代志你该关心，你应该关心。你身为总统应该负起责任，你完全不负起责任。而面对这么多的这么多，我头拄米芳讲到，伊所作所为我给伊报告啦，真简单啦，一句话啦。伊讲邮电双长，已经把沾沾自喜、洋洋自得，讲邮电双长建立制度。是，你知影邮电双长当年邮电双长的时阵，伊是安怎讲的？你知无？讲叫做驾驶台湾人啦，你知无？是，马英九最大的政绩就是驾驶台湾人啦。这真的是一个关键字，庆元兄，作为这个国民党的党员哈，你一定也接触非常多的基层，也是民意代表嘛。当马英九昨天这样讲说，我睡得很好，没有问题啊，在情况之下。他是不是脑袋里面完全只有财团，完全只有富家，没有一个贫穷人民在他眼中吗？是，马总统呢，他说他睡得很好哈，照理说啦，他应该是自己觉得说我很多事情都是心安理得，所以他会觉得他睡得很好。比如说包括台北市啊，这个柯文哲市长在调查了一些大的 BOT 案或联开案等等哦，但是呢，马总统他可能在520前夕忽略了哦，自古以来啊。所有的对国家大事各方面的这个有一些责任的人哈，他会先天下之忧而忧。是，也就是说，今天你要先天下之忧而忧啊，更何况现在的天下，很多的老百姓已经觉得非常忧心了，大家都觉得很闷了啊，这是个闷经济，大家都很苦闷的。这个时候的话，你竟然既不先天下之忧而忧，那么同时呢，也没有了解到现在老百姓在忧什么，所以现在才会出现所谓的。在520的前夕哈，竟然有人呢跑到总统前面去自焚去了。对，这个自焚基本上来讲，是对你的司法改革的成效不满意的这样的一个可以说直接的这样的一个表现啊。那我就觉得说啊，马总统哈，他说在520前夕邀了100个民间友人来这里查叙啊。是，我觉得马总统应该要邀100个。在民间里面不满意他的人，没有错，来这里查叙，听听他对他为什么不满意，听听真正的声音，而不是听到一大堆说有人来这边哦，跟你讲一些好话，讲好话，这是无路用的代志嘛，大概伊嘛无了解问题一堆啊，他也不知道说哪里是他该忧心的地方，所以我觉得这个方向是错误的。我举例来讲好了，你看看，连续几次高速公路的收费员在抗议，为什么抗议呢？抗议说啊，你怎么可以把这个为了让远通 ETC、BOT、远东财团来这里包下所有高速公路的这个生意，结果搞到我们这些所有的收费员通通失业。是，那失业的时候，马总统心里想说：你失业，我不是给你优待给你了吗？优待给你离退了吗？是，多花你1个月薪水吗？坦白讲一句话。这些人是约聘雇人员，你多花1个月、2个月薪水，对我来讲有什么用？我要的是工作啊，我要的是每个月都有固定的薪水。是，所以你要去体谅这种事情。结果呢，一个 ETC 的收费员到今天为止，一再的让人家在不断的抗争，结果呢都不拿出方法来把它解决掉。请问你，难道要这些 ETC 的收费员要跑到总统前面去自刎，你才愿意来改革这个问题吗？我觉得马总统这一方面啊，确确实实啊，我觉得是要赶快啊反躬自省啊。我就想到周美青提供马英九这个人是最不会考虑到、顾虑到别人的处境的人，讲的这一点一点不错。但是咱这里丢面一后拜马公，我其实心安理得睡得很好，可是我一想到还是有这么多人的日子怎么样，我就半夜会醒过来，扪心自问，我做的怎么样？伊完全不去管感觉呢？一个人来讲一寡话出来吼，社会大众感觉就不可思议，唔免见怪，那个这个在呈现他的心态。马英九写来一讲啊，我睡得很好。你第一个可以想到的说，他的眼睛是不是跟我们看的不一样？你讲看起老百姓过得真艰苦，你讲这个社会足济不讲白代志，他看不见。马英九可能的是，哎呦啊，足济反对的一个声音，伊嘛听袂到。他为什么会去强调说，我的困了真好？你注意把它看看，在他眼光看过去，王金平你也不敢算，我都不爱你算，你就乖乖不敢算，他会睡得很好。你这个朱立伦当国民党的党主席，我叫你安怎，你不敢跟我介绍，所以他也睡得很好。当老百姓要走到总统府，这个是一个国家的一个象征，一个看起来是很权威的一个地方。是，你怎么会老百姓跑到那个地方去做抗争的时候，这个总统他理当他要想到的是说，看安呢。我都困到这里，然后是啊，恁大家拢困袂好势，
气有甲破了，老师，我看一款场景实在是老百姓都不应该去学这个。但为什么当老百姓他愿意说，我的生命我嘛不爱啊啦，我就是要来这跟你抗议啊。当他的生活，当他碰到困境，当他碰到委屈，没有地方可以申诉，他才必须要用把汽油往身上一淋，火给点落，要甲烧咧，结束个第二生。战役化甲政党喺26年前呢，今仔是26年以后。为20世纪行到21世纪了，还阁有人别个做这款代志。所以这个看别人仔，总统马英九先生他出来的发表谈话，是他到底会不会把这一段给带进去？也许今天这样的用这位先生用这样实践的一个方式，会带来给马英九一点点的一个反省。最近你去把它看，不管台湾我们政坛里面的民意代表的谈话，或者说很多谈话性节目，我甲注意到一项，电马。今麦执政的，嘛今麦总统的，差不多港党的，国民党家己本身咧搅马英九，搅了，可想贴地。如果今天只是单纯在野党在骂这个总统，马英九可能认为说那个政治上的一个斗争啊，可是马英九应该好好去反省，为什么他到现在众叛亲离？为什么他要明天就职的7周年，要迈入第8年的时候，我们的民众是用泼汽油选择自焚的一个方式，是这个马英九要好好去思考啊。是马英九明天站在那边，你要发表讲话的时候，你看着不远前的前方，可能还留有血迹跟油渍底的所在。我看你困外后，这段情况下，小口讲一段继续。多想。王院长特别的莅临在百忙当中。副总统吴敦义、立法院长王金平同台出席李天德医药科技奖颁奖典礼，吴王两人互动超热烈，更传出在党内初选登记前，吴敦义以及国民党主席朱立伦都透过管道表态支持王金平参选2016。朱主席是有那吴副总统其他我因为不是直接的，我不愿意做任何的这个谈话。他只是希望我去领表。副总统王院长刚刚有证实说，你有透过人去支持他选总统，有吗？副总统有这份事吗？谢谢啊。根据最新的民调，国民党内的洪秀柱、杨志良以及吴敦义远远落后民进党主席蔡英文超过30%以上。蔡英文和朱立伦对决，朱立伦落后12%。如果换成王金平，只落后蔡英文10个百分点，差距最小。另一份民调，蔡英文领先朱立伦19%，如果换成王金平出马，差距缩小到17%。王金平成了国民党内最能跟蔡英文一战的人选。你跟那个蔡英文主席这样对比哦，你都是比朱主席赢的还多啦。你自己怎么看这民调？我没有看法啊。谢谢大家。总统昨天有讲说，希望这个党内最强的人出来。如果从民调看，你似乎就是最强的人。对，我不知道。好，这几份民调出来，拢是王金平对决蔡英文的时阵，以所输的幅度都小于朱立伦。简单讲就是讲，若要拼势面，王金平比朱立伦更有势面挑战蔡英文。但是王金平讲，我没有看法，还可以讲改一个字，我没有看破，我没看破。但是年晃，现在讯息一个一个出来。第一个，朱立伦跟吴敦义，一个党主席，一个副总统，都跟王金平讲，你出来选，我给你八股。可是最后，一定有另外一个人卡住了王金平，那个人什么人？就马英九啊，是，这3岁小孩都知道，妇孺皆知啊。但是马英九是说，我只是希望最有竞争力的人出来嘛，所以我才去找朱立伦。他怎么知道是朱立伦？因为在马英九的脑海中，最有竞争力的这个选项从来没有王金平，就是王金平永远不在他的选项里面。是，其实国民党现在面临一个非常有趣的状况哈。想要选的有人歪好选，迄个有人就是马英九。无想要选的有人一直要逼伊选，迄个有人嘛是个马英九。即马想要选的甲无想要选的拢无法度选，用两个出来，我也搞不清楚他们到底是真要选还是假戏弄成真的哦。是。其实今天这个消息放出来，很有意思，因为一大早是这个风传媒先写，风传媒把那个过程其实写的还蛮巨细靡遗的。是。那王院长在下午几乎就是被动的证实了风传媒这个报道是事实嘛？啊，是说朱立伦去劝他，对，出来领表。吴敦义也好几次跟王金平讲说，你去选我真的不会选哦。那这个消息有人放出来，放这个节骨眼放这个消息的目的是什么？
我认为是国民党里面可能有一些人开始对马英九要展开一些集结的动作，那会不会有反击？现在还看不出来，但是这是一个开始的动作，就是把真相打算要告诉大家，都是马英九在里面搞鬼。是，可是我比较想探讨，就是说马英九为什么那么讨厌王金平？是因为单纯9月政争吗？还是说应该这样问，就马英九你讨厌是王金平的人，还是王金平所代表的这个路线？咱拢知其实传过好几次，中国那边被邀请王院长去中国访问啊，王院长也证实说有好几次受到邀请，但是王院长他有一个条件，他说我去你要称呼我为中华民国的立法院长，要不然我不去。这一点是他的坚持，到现在他没有改变过。那请问马英九，你辖下的政务官或是你的党主席现在的朱立伦有没有这种坚持？显然没有嘛，因为去到那边就两岸同属一中了嘛，连中华民国都不敢讲嘛，只敢回台湾讲嘛。所以我今天看这个南方朔先生也写一篇文章哈，他的判断是说，是马英九根本不想让这个国民党里面视为本土派的代表人物的王金平有机会当选总统，也就是说，国民党现在在这个民调剩下10几%的总统的带领之下，他是做了一个路线的选择哦。他的路线选择是什么？他不要本土派哦，他还是要走这种在台湾的政治的意识形态光谱里面属于少数的那一边哦。那如果好，国民党你要选择走这一边，我也没意见，那是你的权利。可是，在明年1月16号的时候，选民就会做出一个抉择。我已经预告过，我说国民党用这种态度去对待王金平。不要说你们总统会输，恁伫南部立委有可能会输到头，可能浊水溪以南现在仅存的4席可能会全军覆没，因为你这样用这种残酷不近人情的手段去对付一个被国民党里面本土派视为精神领袖的王金平，你觉得这些本土派人会支持你吗？那更严重的就是国民党将来你的路线选择，你是要离台湾越来越远，跟中国越靠越近，还是要走这种比较本土派变成台湾国民党的路线呢？所以我们可以有一个结论：真的，王金平如果出来替国民党出来算心，马英九就没办法讲我后加后困了。他真的可能开始睡不着。但是至少马英九讲的理由，我为什么找朱立伦？媒体问他。结果他是讲说，因为我是希望最具有竞争力的人出来选，就好像我们在招标一样，当然需要最优秀的厂商嘛。好，马英九，来，我们给你看一下，这给他的自由西部，蔡英文对这个朱立伦44.96%，对25.26%，差距是19.7%。啊，那些有这个王金平，让差距他16.99%。好，他比朱立伦还具有竞争力。好，这是这个主流西部。那我们再看另外一个，这彭过苹果日报赶快5月19号，蔡英文对着朱立伦48.56变36.6，差距蔡英文赢这边12%、11.91。啊，那我的王金平呢，42.10、32.06，王金平他属于10%加一点。换句话说，水雄兄啊，那照安尼来看是马英九讲的迄句话。伊是不是今仔日，都应该去找王金平讲，金平兄，我现在发现你是具有最大竞争力的，我实现我的诺言，我拜托你出来选，干不是应该呢？就是你去有马英九话哦，拐一包拐去。马英九意思是讲，靠竞争力的人爱找出来选总统。但是也表示讲到等于吼，迄大企业哦，咱一个工程安尼叫人来竞标。咱那伫台北市实现的结果是安怎呢？你这厂商拢起来竞标，安尼竞标了，看什么人较有竞争力。但是什么人想有竞争力？到尾也叫做日升升，到尾叫做远雄，还有一个前提叫做马友友。所以啊，马英九的想法是，什么人有竞争力，是伊家己本身去做一个认定。即摆大家感觉足奇怪，讲他这个民调一个出来了，蔡英文全部拢总完胜国民党任何一个候选人，有想要出来这个。其实为2月的时阵。这个情形的发生啊，2月份的时候就已经，国民党的所有想出头选总统的人是蔡英文全部都是完胜，为什么会变成这个样子？这甲咱多咧讲总统府头前，迄个汽油泼来，是小家底不是同款意思吗？现在只要跟马英九挂上一点钩的，民调都会特别低。你讲马英九想去指定谁啊，那个人就会变得比较低。
所以说马英九越排斥王金平，王金平在民间的声望就越高。当然啦，所以你看两个人离啊，国民党两个人离啊，你的联署，杨志良呐，迄个洪秀柱啊，咱就看到是感觉是唔敢啊，我介不敢动，但看来可怜。你规个马英九甲你规个国民党，你共争笑的嘛？你就当作这两个你国总是咧装安怎的？甲你两个一点仔关系嘛拢无，你两个会当选总统，在马英九的眼光看过去就很简单。你像刚刚王金平那个讲话提到马英九，还是有那个没有那么坦然，是讲了马英九个小可会错，你知不知？是，所以到底剩下1年，明天只还等于破档啊，剩一档的时间呢？为什么马英九可以对国民党这一些有志于大位的人掌握的这么死？大家还不敢来跟马英九来做一个对抗？马总统，你到底想掌握偌济物件？哦，你想要选总统的人，好像每一个人讲到你马英九，看到你的眼神，每一个人都怕。是这个清远兄，其实至少这2个。民调出来，马英九等于被抓包嘛？那他现在要圆谎，只能讲说我没有卡王，只是我之前认为朱立伦最高嘛。那我们其实可以问第一个，你觉得马英九有去做民调吗？不然他为什么这么斩钉截铁，朱立伦是最具有竞争力？是，马总统他对于这个所谓的最有竞争力他还有另外一个条件，叫做优质厂商。所以他认为王金平院长他虽然有竞争力，但他不是优质厂商，他是黑名单的劣质厂商。对，他一定是这样嘛，否则他干嘛开除他的党籍嘛，对不对？而且坚持到底，你干那嘛，对不对？所以他认为他不是优质厂商。所以到底谁最有竞争力，还要加上优质厂商。所以并不是说今天《自由时报》、《苹果日报》说，王金平你看跟朱立伦来跟蔡英文来对比的话，王金平还最有竞争力是并不是这样的结果那其次的话，我觉得说，你说谁最有竞争力，谁是优质厂商？那马总统如果认为是朱立伦这个主席的话，如果是的话，那去年的9合1选举，他就不会再去选新北市市长了嘛，他就把他提拔为行政院长就好啦，是对不对？提拔为行政院长，现在不就顺理成章可以接这个总统大位吗？让他又有表现的机会吗？还有一个更优质的厂商叫江宜桦，而且行政院长对，而且行政院长。基本上来讲，比新北市长这个政治的格局差很多嘛。可是呢，他选的是江宜桦，陈如刚所说的，他当时认为江宜桦是最优质的厂商。可是没想到搞砸了，江宜桦把国民党这个所有的施政这个满意度崩盘掉了，所以去年9合1选举惨败成这个样子。他搞了一个不得不下台，搞了一个政治合一住宅，不得不下台嘛。是，所以这个状况之下的话，请问你他心中认为优质厂商是谁啊？那当然是吴敦义副总统嘛。是啊，你说吴敦义副总统民调这么低，他说对不起，我心目中是优质厂商。你说王金平是本土派，那难道吴敦义不是本土派吗？因为是架杠台湾人啊。他从来没有，他没有任何的，本身也没有任何的所谓的其他的所谓的外省的血统啊，所以基本上来讲，他认为你要本土派是吧？我跟你吴敦义还是本土派，是那朱立伦好歹还是黄阿给对吧？所以这个状况之下的话，我直接问你一个问题你看看，好，你认为吴敦义台湾人本土派，但是你看看记者问朱立伦问王金平的时候，他敢把朱立伦讲出来，可是记者去问吴敦义的时候，吴敦义为什么不敢讲？因为道理在这里嘛，是因为他还要顾虑马英九的态度，是不是？没有错。我再讲一句话，就是说古代说周文王一怒而安天下结果现在是马总统一怒就乱天下。你看看王金平参选，马超不爽，所以证明了我刚刚所说的。所以王金平他如果要参选的话，除非朱立伦主席硬起来，是。硬起来走自己的路，那么王金平就有机会。如果朱立伦主席硬不起来，是不走，没有办法走自己的路，那很肯定的，基本上呢，吴敦义出现的可能性就非常的高。是，我觉得大概状况是这个样子。我们来给马英九抓个包了如果马英九讲说，我只是要具有竞争力的人出来选，最具有竞争的人出来选，那你去问全台湾，包括马英九心里也知道。王金平一定是其中一个嘛，不然他不会排他嘛。如果他是没有咖的，马英九不必去排他。好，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敏凤在记者问他说：“你有没有听说你找人去卡王？”马英九应该讲：“才没有，我不但没有卡王，我认为他具有竞争力，我还去鼓励他，是不是应该这么讲？”没有，董事你们错了，我要抓你们包。是马英九的名单里头
王金平明明就不是党员啊，你怎么一直说他最有党内最有竞争力？他对啊，这个人2年前就被我开除了，怎么还出现呢？所以这就是马英九数字都只看一半嘛，对不对？他可能只看没有互比式，他只有没有对比式，他只看到互比式啊。明明就是朱立伦下来就是吴敦义啊，对不对？所以朱立伦不选就是轮到吴敦义啊，你们这人搞不清楚啊。所以我觉得今天总统你还在那边说你睡得很好，我觉得所有你反对的都增加他的竞争力。我告诉你，请你2年前，请问王院长有这种实力吗？他恐怕就要回家去吃自己了吧，对不对？他准备院长做完，他就回家含饴弄孙了嘛。那今天是谁增加变成让王院长变成所有连小英都是差距最小的人？还不是你马英九造成了吗？是你马英九造成了竞争力嘛？所以让王院长这么有竞争力啊！如果你能够用这种态度把台湾的竞争力也拉一下，多好，对不对？所以我觉得今天这个马英九还在沉迷在自己的世界里头，说这个王金平根本就不是我党的人，所以呢，最有今天还是朱立伦下来就是吴敦义了。好，那我就欢迎国民党提名吴敦义嘛，他是机油厂商不是吗？然后大家来比比看。所以我觉得这种总统跟这种曾经做过几年的这种国民党的主席的人，真的是够了。我觉得。国民党的人啊，今天如果还有人站出来说要跟辩护他，甚至于像吴副总统采取这种暧昧的态度，完全不切割、不讲话、不谈判，我就觉得说你国民党就跟这个所谓马英九一样，回家睡觉好了，就会睡得很好啊。是，我们再抓一个包哈。记者问马英九有没有卡王，马英九怎么回答？马英九说：“我没有要我的支持者去卡王。”这意思就是说，我的支持者有去卡王，但是不是我叫的，水掉。那他如果知道他支持者去卡王，这个王是党内具有竞争力的，他难道不能讲跟他的支持讲说不要去卡王？他是我们党的希望，他可以做这个事情，不是吗？我呼应一下清源兄所说的，王金平不仅不是马英九心目中的绩优厂商啊，他连招标的时候都被列为黑名单，直接剔除，你知道吗？所以马英九没有讲错啊。马英九说，这个民调最高的、最有胜选的人，对不对？他就支持但是括号 PS 不包括王金平，因为他不是本党党员啊。在马英九的大是大非的标准之下，王金平怎么会是本党党员呢？我在这里个地方呢，先恭喜全台湾的人民，为什么？搁存点外金。马英九存一当躺着啊，破你！他不是说他每天晚上睡得非常的安稳，对不对？是。其实讲坦白的，他如果从今天晚上开始睡整1年，什么事都不要做，台湾人民搞不好会非常的开心嘛，对吧？哈。够的，就是跟各位讲，这个人没救啊，没救了。你知道为什么？明天早上10点，一边改业资政国策顾问100民间各界支持的人士，叫礼拜总统来电，没讲啥，没讲伊。这7年来替台湾做了多少有利于福国利民、对台湾老百姓外好的政绩啊！要驳斥这些在野党人家的人对吧？哈，拢讲我做了不好，我做了外好都外好。你看，到今天7年整了，这个人还不知道自己要下诏罪己，还不知道自己做错了什么让老百姓不爽。他到今天还认为。不是我对不起你们啦，是你们不了解我啊，你知道吗？你这款总统哈，伊奈感觉讲家己是王金平，他怎么会认为这是卡王？还有各位啊，古代有24孝，现代有24节，什么叫24节？王金平提了5次团结，朱立伦提了19次团结，加起来24节，不仅在提团结，更在讲心结。那谁在破坏团结？是谁啊？不就为了你马英九一个人吗？虽然我告诉各位啦。国民党今天败成这个样子，眼看明年包括立委跟总统，不晓得会败到什么样的程度，败个痛口，搞不好一蹶不振，从此以后再见。今天还看到曾经当过党主席的人，现在还在当中国国民党党员，然后再当总统的人，他竟然自恋成这个样子。我讲坦白的，如果朱立伦还不振作起来，还不跟他完成切割，那这个政党将可能被台湾历史上永久除名。一个9%人为什么能够抓住这么多人的趴？我是想魔呢？那这段先告家小 Q 姐都下。各位朋友，就在马英九执政满7年的情况之下，他的里面的党主席也好，或者是立法院长王金平也好，每个人都在讲团结，但是水掉，公家团结似乎国民党这支立委不太妙。现在我听说，知名艺人或者经纪人虞美人不但要出来选立委，
连你作为竞选的总干事拢敲定了吗？这是因为4年前呐，其实就有政党找上虞美人啦，迄阵包括这个选立委，包括后来选议员，那么他考虑了很多的问题啦。所以我们大家都开玩笑讲啊，你也要选的时候，我就做你竞选总干事。从那时候4年前就说定了啊。是。那么这次会找的原因是因为当然也包括这个时代力量的黄国昌也找过他，这个确实。民进党台北市党部也找过他，也接触过，也接触过。那谈了一些还没有谈到非常细节的东西，因为到现在，你想民进党他因为现在只有姚文智在大同的1区嘛，那么另外那个7个区呢，有一些是艰困选区，但是事实上有些是大有可为的。是。当然预留跟所谓第3势力合作跟友党包括亲民党对吧？这些大家合作的一个空间嘛。是。那因为现在民进党的这个立场就是讲有些可以如果非民进党员可以用无党籍的身份，那么大家用组成等于类似一种在野大联盟的艺术，然后大家可以把饼做大，那么用各自的这个社会的形象影响力等等那可以。那虞美人现在是还在评估，那么最近这几天会做一个民调，是在这几个区域里面当然也包括松山信义，包括文山大安跟包括文山大安这些港湖这些地方了会做一个民调来知道说到底大家的支持度怎么样如果支持度没有那么高，对不对？那你参选也没有那个意义啦所以这种状况下，我跟各位报告一下，这个是规件代志由来。那事实上我所知道的，包括台北市至少有2个国民党的现任跟现任跟之前的民代都会脱党选今年一定会脱党来选所以这败呢，其实这次的立委选举呢，从谢国良在基隆不选，一直到林鸿池在板桥不选整个然后到现在国民党连一个像样的 A 咖大家都没有人敢跳出来选，所以在这种状况下，我知道有很多人事实上是跃跃欲试、蠢蠢欲动，所以我相信这个国民党的立法院如果遇到这样的毫无斗志的情况下继续下去的话，再加上林义雄先生听说已经把第3势力找来对吧希望能够等于说大家合作，我相信国民党在立法院不仅不会过半，而且可能损失的那些席次会非常的多。所以这个千元兄现在大家讲墙倒众人推，马英九你做到这个地步，做国民党去参选没机会。现在我看到最新的讯息，连你都可能托国民党参加亲民党来选立委，有这个事情吗？那个讯息基本上来讲这个有它的相当的那个不正确性我也想有它的逻辑性我要这样讲我以为你要讲事实上，刚瑞德这样讲以后然后包括这个国民党的总统提名的过程这么艰困是我可以感受到国民党目前已经被征召或提名的立法委员候选人每一个人都非常的紧张，而且坦白说一句话比早期还积极。比如说某些选区的立法委员候选人在1个月前就开始发文宣了，我从来没看过这么早发文宣的，包括面子都已经出炉了。是可以说他已经开始全面的在做一个参选的动作。所以如果说他的危机感越重的话，其实所有其他的相关的力量未必会更好打。我补一句话那个贵党在港湖区，台北市港湖区，其实李彦秀已经是脱颖而出了。为什么脱颖而出？可是却不确保一定提名？为什么？那我现在要讲就是说，台北市的现在的选举这一次确实非常复杂我举例来讲，国民党以外、民进党以外，还有包括这个亲民党，而且新党也会提名，亲民党已经提名，黄珊珊已经被提名了嘛？是。那新党准备在可能是这个潘怀忠那个区，就是丁守中那个区，也可能要被提名那加上树党也有提名，绿党也有提名，那社民党也会提名，然后另外时代的力量跟白色力量也会提名，那所谓白色力量大概以姚立明为主了这些力量都会提名，所以台北市其实目前包括很多的无党籍恐怕也都会参与，所以这次的立法委员的选举确实是非常的热闹，也非常的精彩那这样的状况之下的话，我们可以预期了，就是说他们的合作会出来。举例来讲，刚刚所谓的港湖区，李彦秀这么辛苦的跟这么多的一个候选人，党内的候选人在那边竞争所谓的初选以后，结果好不容易出炉了，他得到32%多的支持，结果呢，党部却说这个选区还不能提名，还要保留下来，干嘛呢？他保留下来要跟亲民党的一个黄珊珊来做一个整合的空间，合作的空间。公有家对民进党面对黄珊珊好像目前也没有确定提名人，是安怎？要甲有合作的空间吗？还是怎么样？台北市有足济一个所在现在都预留一定的一个空间。刚刚我们在比总统候选人，蔡英文面对国民党其他的候选人，有可能成为候选人完胜。
那当然，如果你总统或者每年你讲进动就轮替了，那国会呢？国民党继续最大党。如果在国民党是最大党的情况之下，又是朝小野大，那不得了。不然啊，那你这个都要当乘胜，因为都要一个马英九底下。确实，民主政治本来就是的政党政治嘛，做了不好，去用淘汰都要好呢。尤其台北市啊，你看这一次台北市长的一个选举，是让我们外界真正的震撼、压抑，眼睛为之一亮。哦，台北市民它不是铁板一块啊，它是可以移动的。所以这次国民党为什么这么怕？另外李庆文会不会选？我认为他会选，因为他是我的好兄弟。我从他的眼神，我就可以看得出来他会选。他会选是代表国民党吗？还是代表亲民党？还是无党籍？以这款的国民党买了的不爱，是国民党每一非优良厂商。我跟你讲哈，这一次的台北市，以台北市为例哈，其实不要看哈，说国民党他会就这么惨败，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国民党它终究是一个。单独在台北是一个相当算是组织动员能量很高的一个政党，可是呢，你其他的政党，请问你是不是几乎形同四分五裂？是好，那这样子对不对？有的选区，你看时代力量也出来了，那个白色力量也出来了，然后呢，亲民党可能也出来，然后呢，绿党、树党也出来，包括甚至新党也出来，甚至包括无党籍也出来。但是请问你，所以这个分散的力量，你放心，所以到最后又不会分散，一定会做一个整合。你如果没有整合的话，坦白讲一句话，你就是不可能可以赢国民党的立法委员候选人，不可能嘛。青岩，我其实要问连晃了，那照你这么讲，那离开台北市呢？季国栋在台中选区，现在季国栋他已经讲了，不排除脱党参选呢。我的了解，季国栋在原来就是台中大乌龙那个选区参选的意愿非常高，所以极有可能用无党籍参选。但是民进党的提名人陈世凯也不见得会一定会。